我小猴子回家喽。哎，哪来的小猴子啊？这不是你的家，这是我狮子的家。走开走开走开，这不是你的家，这是我老虎的家。啊，不对不对，你们都错了，这个呀是我袋鼠的家。你看我住进去啊刚刚好。啊，那我们的家都在哪里呢？别着急别着急，我一会儿啊把你们的家通通都给找到。来，这是老虎的家。这个呀是狮子的家。猴子的家在哪里呢？找一找。哇，找到了，在这里。小青蛙的家在哪里呢？看到了吗？绿色的青蛙在这里。哇，看到了看到了，我的家呀在这里。还有我的我的，我也看见了，在这里。大家好，我是斑马，我也找不到我的家了，我的家在哪里呢？哎，找到了，在这里。我的脖子呀特别长，所以大家都喊我长颈鹿。我的长颈鹿的家呀在这里。我也看到我的家了，我的家呀在这里。我是一头大象，我的鼻子长又长，我的家在哪里呢？嘿，找到了找到了，我的家在这里。哇，小动物都找到自己的家了。